大家好，这里是南妹厨房。大肠好吃有嚼劲儿，但是很多朋友在家炒出来的大肠咬不动，而且不好吃。今天我就跟大家分享炒大肠的小技巧。首先，我们把买回来的猪大肠清洗干净，改刀切成块，切好之后装入碗中。接下来锅中加入适量的水烧开，这里大家要注意，想要炒出来的大肠好吃，焯水这一步是重点。水开以后，把大肠下入锅中焯一下水，用铲子勤搅动，让大肠受热均匀。焯水的作用主要是为了去除腥臭味儿。第二就是把肥肠里面多余的水分焯掉，这样可以避免炒的时候水分一出来，油温就会下降，就起不到爆炒的作用啦。这样的话，肥肠就会出现咬不动的情况啦。水烧开后，把表面的浮沫撇出来不要，然后把大肠控水捞出来，装入碗中。加入1勺鸡精，适量的生抽，1勺盐，再加入1勺淀粉，用手充分的抓拌均匀，让肥肠充分的吸收料汁。先放一旁腌制20分钟。接下来准备几根小米椒，改刀切成圈儿。青线椒也切成圈儿，再切一点葱段，全部切好之后装入碗中备用。起锅烧油，把切好的配菜下入锅中翻炒一下，炒出香味儿，把配菜炒熟。大家也可以根据自己的口味换成酸菜、酸萝卜都非常的好吃。炒好后盛出来装入碗中，再给配菜调个味儿，1勺盐，加入1勺鸡精，适量的陈醋，用筷子充分的搅拌均匀，先放一旁备用。起锅烧油，油烧至冒烟的时候，把腌制好的大肠放入锅中翻炒一下，开大火翻炒。看一下，这样处理过的大肠一点水分都没有，一定要开大火翻炒。爆炒出来的肥肠口感脆嫩有嚼劲儿，这也是肥肠好吃的关键。翻炒2分钟后，再加入一点料酒去腥，继续翻炒均匀。然后把调好味的配菜加进来，再翻炒10几秒就可以出锅啦。装入盘中，美味继承。哇，好香啊！现在看着就非常的有食欲。这样炒出来的大肠口感脆嫩又筋道，而且吃起来一点也不会出现咬不动的情况，也不会有腥臭味儿，是一道非常不错下酒又下饭的菜。爆炒肥肠的小技巧你学会了吗？喜欢我的视频记得点赞、关注、留言、转发哟。点击我的头像可以看到更多的美食视频，我每天会发布不一样的美食视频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